向民进党发言人张志豪遭爆料疑似上酒店，爆料者游志斌在加码爆料录音档，说有位绿营的金主要给他封口费，还说民进党一窝色狼，哪个不上酒家？赖清德，你的发言人上酒店，为什么要花钱来封口啊？赖清德陆战空战大将轮流被踢爆上酒店。赖清德爱将张志豪说，他和爆乳辣妹的合照是多年前跟朋友的生日宴，不是去酒店。但游志斌在惊爆民进党大金主在他爆料前还想收买他，要他封口。他是说他每天一大早愿意去看你，给你一些承诺，比如说怎么把你拉票，怎么把你忙，先饶过他，然后把这事情先缓和。这位民进党的说客要游志斌别大惊小怪，大三元混一色啊，碎啦！大杯被抓到，他那边是毁掉了。这位如此了解民进党的中间人到底是谁？是前行政院的顾问游景明。这位金主跟赖清德、跟张志豪都关系匪浅，号称身价20亿。被点名的张志豪气急败坏地说要打司法战。我完全不清楚他在说什么，不知所云，荒谬至极。张志豪不要再躲在司法的后面打乌贼战。你以为你跟郑文灿一样告人家以后开房间的信息就会不见吗？先前郑文灿说酒店开房影片是假影片，但国家机器反复鉴定，却只能尴尬说鉴定不出来它是假的。一张张酒店照片流出，这浓浓的粉味意外笼罩着民进党从上到下。记者张佑慈、王志恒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